十年，一声不响地溜走，从来不会问你有没有准备好。回望过去，那一头的自己也望着我。我要谢谢你。谢什么？谢谢你这么努力不放弃。你现在那么棒，全世界的人都认识你。十年，我成为他想要的样子了吗？累不累？累。那你为什么不跟大家一起回去啊？我想把舞练好。我努力想看清楚，才发现他看的并不是我。当了大明星是不是就不用这么累了？等你当大明星以后啊，你会比现在更累的。累了就吃冰淇淋啊，你现在可以吃很多冰淇淋了吧。我只是始终望着前方，那里才是我应该去的方向。我一直想跟你说一声对不起。对不起什么？是我一直这么逼你努力的。不会啊，我很开心变成你现在这个样子。我也想看看未来的我们是什么样的。慢慢长大，无奈别潇洒，嘴上脸上笑容倒挂，汗水泪水放在太阳下。轻轻听我说，十年变化，默默挣扎，认罪来成长，更多的精彩才刚刚开始，感动心动，我带着我。我是易烊千玺。我是易烊千玺。别摸我，我又不是小孩子。好啦，不是小孩，我才是小孩。十年，见证我们越来越好的生活，更见证越来越好的我们。谢谢你，加油，我们一起。精彩才刚刚开始，天猫双十一全球狂欢节十周年